Hello，大家好，今天讲一下如何把 Ubuntu 安装在外置硬盘上面，比如移动硬盘或者 U 盘上。这期节目呢是根据一个网友在我的之前的一个视频下方留言，他说他想在 Mac 电脑上，把 Ubuntu 安装到移动硬盘上面。在操作之前，我先把原理大概说一下。不管你是在 Mac 电脑，也就是苹果电脑，还是在 Windows 的电脑，安装方法都是一样的。另外呢，你把它安装到移动硬盘，还是安装的 U 盘等这种外置硬盘，它的方法和你安装，和我之前的那个视频安装到电脑本身的内置硬盘的方法其实是一样的，原理是一样的，只是说你安装的盘不一样罢了。就类似于说，安装方法是完全一样的，只是你把它给之前呢是安装在内置硬盘这个地方，现在呢你要把它安装在外置硬盘这个地方，只是安装的地方变了，整个的安装的方法是一样的，它的原理是一样的。但是在这里呢，我要提醒一下大家，它的速度是不一样的。当你安装在电脑自带的内置硬盘里面的时候呢，那么呢你使用操作系统的速度它就很快，因为那个内置硬盘和 CPU 的连接是通过总线连接的，这个大家知道。所以呢，CPU 和硬盘之间的传输速度是非常快的，这就是正常你电脑使用的速度嘛，对吧？但是如果你使用外置硬盘就不一样了，那要受限于你外置硬盘和你电脑连接的是什么接口。如果呢，你的外置硬盘和你的电脑，如果你电脑比较新的话，可能传输速度还是比较快的。如果你是用 USB 3.0，那个呢，传输速度还是比较快的。那么呢，或者是你 Mac 的用 Thunderbolt 的，可能是比较新的这种 Thunderbolt 的话呢，就是那个雷电接口的话呢，它的速度应该传输的也是很快的。应该是这样子的话呢，你使用上来说呢，可能感觉不到卡顿。但是如果呢，你的移动硬盘或者说你的外置的这种 U 盘，你通过的是 USB 2.0 的接的话呢，那么当你在使用这个 Ubuntu 的时候呢，你如果是做一些文件类的操作或者其他的那种操作的，你会感觉到会卡顿这样子的。当然，如果你仅仅是拿它做浏览、上网这种的呢，那么呢，你是基本上是感觉不到的。现在我就带大家去实际操作一下。现在呢，进入了和之前安装 Ubuntu 相同的界面。那左边这个 try Ubuntu 大家都已经知道，看过之前的视频。那后面这个 install Ubuntu 呢，就是安装 Ubuntu。这个和之前的那个视频里面是完全一样的，选择你的键盘等等这些之类的，我都不再详细说了。我们直接就进入到最关键的那个区别点。这个地方正常安装什么之类，大家就按照我之前说的，因为之前一定要选这一个，之前说的这个第三方，要不然你安装完之后上不了 WiFi。但是我在这个地方我就不再用这个了，因为我要选择这个的话呢，它这个好像又要一个解压，需要一个很长的时间。我在这里主要是给大家演示那个安装在外置硬盘和安装的内置硬盘这个里面的一个区别。这个地方也和之前一样，就像我之前说的，不能选这个。后来我又上网查，确实就绝对不能选这个，选这个的话就把你磁盘完全给你格式化给你清空了，那一定要选 something else。something else 的时候，就是我说的这个关键点，就是你选择你把你这个 Ubuntu 安装在哪一个盘上的这样一个关键性的问题。像之前呢，我们选择的就是你之前专门在分出来的那个区，对吧？专门分出来的那个区是来安装 Ubuntu 那个区，你选择那个区，对吧？你选择了那个磁盘上面。那你现在呢是要把它给安装在移动硬盘，或者是说你要安装的 U 盘，这道理都是一样，都是外置的。你就要选择你的移动硬盘所在的那个盘符。那么你如何去确定这么多这些东西里面到底哪一个是你的移动硬盘呢？我告诉大家，有两个方法。第一个非常简单方法就是通过大小。那这个地方是写的有大小的，这是5224兆，这代表的是5G 的大小。你可以知道你的那个移动硬盘或者是你 U 盘的大小，在这个地方你可以基本的判断。第二种办法就是目前先不插入这个你的移动硬盘或者是你的 U 盘，就像我现在啊，我是没有插入的，对吧？现在没有插入，实际上现在所显示的所有盘符呢，都是内置的盘符里面的不同分区。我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小的，另外一个 U 盘，
那这个 U 盘呢里面其实是装的有另外一个系统，但是我可以给大家演示看这个效果是大家可以理解的。我给大家现在呢，我把这个新的这个 U 盘呢给把它给插上，这样子你就比较容易区分了，对吧？现在呢是有这么多盘，大家可以看到啊，大家记住一下。现在现在我的那个什么已经不好用了，我的鼠标我把它给拔掉了。大家看到刚才从上面看的话呢，大家看到一共是到 SDC4， 对吧？前面的我不再看了，那个那么呢，因为不太方便，我给大家看吧。这个现在操作的，先这样子的，大家记得最下面这个是 SDC4， 对吧？它好像是从上面一直 SDA， 完了之后到 SDC1、DC2、SDC4 这样子的。这样子，你新插入盘呢，它不会立即显示出来，你要回退一下，点一下这个 back。之后呢，再到这个，再重新再选这个something else，因为请你千万不要选上面那个，再接着选这个 continue。大家看到了吗？我给大家往下拉一下，新出来一个，新出来 SDD， 看到吗 ？SDD1 这一个，上面这个刚才看到 SDC4 对吧？那是注意说，现在出来新的盘符 SDD， 这个盘符下面有一个叫 SDC1， 大家不要看这个格式，因为我这里面装的有系统，所以这个地方呢它不正常。下一步的操作就和之前那个视频里面是完全一样的，你要把这个盘给格式化成 EXD4， 就是这个 EXD4 这种格式的，才可以安装 Ubuntu。 那么下面的操作呢，你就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你就知道。那么后面的操作和之前那个视频里面就是完全一样，首先你要在这个地方选择把它给格式化成 EXD4， 之后你就选择是安装到这个盘符上面，后面的操作流程是完全一样的，所以关键点就在这个地方，这是这样一个区别。我在这里呢就不继续演示了，因为我并不打算在我电脑上再重新安装一遍。大家如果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知道，我在安装完Ubuntu之后后面出现了问题，后面我要继续解决，就是后面我安装完之后我把它给删掉的时候出现了问题，我费了好多劲又把它给恢复回来，这样子。所以呢在这里呢我就不继续下一步的操作了，它的操作方法和我之前那个视频里面这是完全一样的。好的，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如果大家觉得对你还有所帮助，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谢谢。